刚刚写的最难的地方哦，你会发现哦，这个哦，在这边哦，第五个单元，我刚刚写的第一个方法 values 哦，我就是这样的串接方。这个第一个方法是没有用 format，然后它基本上主要概念就是哈，你要输出，因为它的形态是 test，所以 insert into 的时候前后都要单引号。那为了要多增加那个单引号，你变成要在这个前后要串一个单引号，这个单引号服务。符号，OK，好，然后另外有一个部分就是说哈，后面如果要格式化 format 的话，那你会发现就不需要这么复杂，你就直接什么，这边就一个什么 format，然后呢，就是用大括弧前后加单引号，然后再把资料放进去，两个方法哈，都可以。不过看哪一个方法你比较习惯哦，不过看起来好像是用 format 来写，应该会简单许多吧？哦，虽然两个都很复杂了哦，但是没办法，这个以后如果你要处理资料库哦，这个非常重要，因为以后现在才五个栏位，以后的话可能10个、20个、30个栏位都有可能，那怎么办？哇，那你岂不是头晕了？OK，而且呢，有时候状况非常复杂，而且栏位形态一堆，每一个都不一样。那你还要每个都检查，错一个地方哦，恐怕你一整天都在检查那个。所以我记得我以前哦，刚入行的时候，哇，我印象很深刻，我一整天都在检查到底哪里出错，然后都在检查这个 SQL Stream。OK，后来习惯之后发现，哎，好像也没那么困难，因为已经每天闭着眼睛，大概就知道哪边错在哪里了。OK，这需要一点经验的。OK，不可能马上就一下就很熟练。但是要掌握要诀，你也不要花太多时间在那种不需要花时间的地方啊。我建议就是你就是集中火力，OK，好。那再来的话呢，最后呢，我们就是一样，开启用那个就是 SQLite Browser 啦。啊，Browser 如果你不要用 SQLite Browser 开的话，好，你可以用什么？自己再写一个 slate 嘛。那前面讲过嘛，就是slate 所有 from 什么 table 02嘛，啊，我们可以把它改成 member 01嘛，对不对？然后 excuse 之后的话呢，栏位名称就给它。不过这边我们是用 tab 啦，也许用逗点也可以哈，把它分隔符号加上去。所以我就写一个什么，把之前的 slate 改啊，第一个改什么？改 member 01。第二个的话，print 栏位名称我讲过，因为呢，它 excuse 的时候有没有？excuse con excuse 的时候，它丢回来的东西没有栏位名称，所以我就把那个栏位名称哦，自己再从那个试算表里面贴过来。有没有？OK，啊，中间加逗点好了哈。那再来的话呢，一样哦，它回来的东西这个 cursor 哈，里面呢就是一个表，那个表哈就长得有点像这样啊，就这个表长得就像这个一样的，只是说上面它没有这个第一列这个没有，它是从第二列这边开始，就给你这样一个表，而且这个表哈是放在记忆体里面，OK，就是一个虚的表哦，OK，啊在哪里？在 memory 里面啊，OK，啊长得就这样，那只是说我要把它怎么？解析，并且把它丢出来，所以我的写法啊，基本上就是，for 这个 role，啊，这个 role 也是自己取的一个变数名称了啊，就是意思就是说哈，在这一个 cursor 里面的什么呢？的每一列，所以意思 role 的话，意思就是说这个有点像 cursor 里面的每一列，啊，这个就第一列，那编号是，它从零开始，OK 哈，所以这个是第一列。第二列、第三列，所以我要必须什么抓到这一列之后，把这一列的每一个逐一个、逐一个什么读出来，再把它 print 出来。OK，应该懂这意思了哈。然后呢，我们就怎样把这个 cursor 里面的东西先读第一个放到 row，然后 print 什么呢？一样，我用 format，因为我觉得 format 比较简单。那 format 里面的话呢，就是一样大括弧，总共会有五个东西，然后我就怎么样把这五个东西哈，分别把它 format。然后第一个就是 row 中括弧零，中括弧一直到四，就分别一个萝卜一个坑的放到里面来啊，最后把它 close。所以执行的话，理论上呢，哎，看到结果，这个是我自己 print，这个是一个萝卜一个坑的把它抓出来哦。那这样的话呢，我就可以把资料写进去，哎，又读出来了。OK，应该可以理解这个意思了哈。那再来，当然你也可以再修改什么呢？比如说刚刚 insert into 啊，其实这个地方哈。可以让它再更强化，比如说哪些地方，理论上应该哈，insert into A 栏，然后把它改 member 二啊，好，然后 insert 这个应该改成什么？因为它是编号嘛，编号应该是数字，
所以哦，用 test 可能不 OK，所以你可以把它改一下 integer，有没有？这边可以把它的形态改成 integer。OK，那第二栏的话，姓名好像用文字 OK，第三栏好像是日期时间，所以也许我们可以把它改成什么 daytime，date 加 time。OK 哦，然后其他的话，血型、电话好像都用 test OK 哈、哦。然后不过特别注意哦，如果你改了之后哦，有一个地方一定要修改，哪里呢？如果你现在 insert into 啊，应该会挂掉。我看一下啊，primary key，好啊，我这边好像刚好 run 过。我看 member，我先把 member 01、02，OK 哈，里面现在没有02。那我 run 一下，我给各位看一下。理论上呢，这样应该会挂掉。我看一下，直接执行应该会挂在那个 sq 这里。哎，有 sq，为什么呢？哈，他说啊，unique，那应该理论上这边。我刚刚有跑过了，里面应该已经有02，这个要把它删掉。我把它从删掉这个 member 的02好了，delete。好，然后我再重新 run 一遍。那特别注意哦，我这边有加一个 primary key 哦。这个 primary key 我讲过哦，就是说它不允许重复哦。如果你没有加哈，你 run 第一次50笔，再 run 第二次又50笔，怎么样？重复了。可是如果你加一个 primary key 哦，你 run 第一次 OK。可是如果你再 run 一次怎么样？它就会出现哦，你资料重复了，因为哎，有没有？这边我再 run 一次，它就出现什么？出现错误，有没有？哎，他会跟你讲说，哦，这个哎，database lock，这个要关掉一下。好，OK，然后再 run，哎，第一次写入成功。如果再 run 一次会怎么样？哎，他说这个什么？这个你这个栏位是 unique，不行。啊，OK，那其他的话，我想哦，请各位试一下查询部分，然后这边的话，integer 啊，可以把它改一下啊。这个 daytime，不过我可能要注意一下啊，将来你写入的话哦，如果是 primary 是那个什么 integer 的话哦，前后这个就不需要单引号，这个单引号就拿掉啊。但 daytime 的话还是要单引号，好，这个是 SQLite 的规则哦。不过我后来我试一下，好像我 integer 前后加单引号。它也可以接受，好像也没错，好，所以理论上是不需要单引号，但是如果你给哦，它好像也没错，没有出错了，OK 哈，所以请各位试一下，对不对？画面先还给各位哈。那我们早上哈，主要是再把上一次上课的那个资料库哦，新增、查询、删除、修改。再延伸到那个会员资料，好，等于是如果你要做一个会员的管理系统的话，那你一定要先建一个 database，所以我们刚刚有建 database，然后建一个 table 五个栏位嘛，哈，然后试着用 insert into 批次写入哦，所以刚刚是批次的话就之前只有3个人的电话号码，这一次的话一次要突然增加到50个会员写入到。资料库里面去，其实最难的地方就是因为多栏位的 insert into 比较容易出错，所以这个地方可能要特别注意哦。最后的话呢，就是再把它读取，所以最后我就把它改成 slate 啊，slate 写法的话，其实也是拿之前来改啦，大概没什么太大的变化，主要是这个因为它栏数比较多，所以我一样在用 format 啊，把资料呢哈读出来，再 print。到那个哈，我们的那个 Python，好，让它可以显示出资料库里面的结果出来。那后面也许下午，如果大家还有时间的话，可以再练习删除嘛，delete，比如说 delete，哪一个会员，比如说1号帮我删掉，2号哦删掉，因为他可能不想要缴会费了，哦，他想要这个哈，那你就把会员给删掉，OK。然后修改，比如说某一个会员的什么呢？他的那个电话号码改了，你可以，请问一下你哪个会员啊？你的电话多少啊？帮他修改，update 他的资料一下哈。那这部分的话呢，后面就跟前面差不多，其实请各位试着改改看哈。那我们中午休息一下，下午的话哈，再继续来看那个资料库啊的相关应用哈。